难的。我经常参加一些业余的一些这个趣味比赛，啊，完全是为了娱乐的比赛，比如说台球，比如说像这个飞镖，像钓鱼啊，出错了。像这样的比赛其实很考验一个没有打过比赛人的心态，就是你能把平时自己的水平打出来吗？通常是不能的。随着经验的增加，随着这个比赛打得更多，啊，感觉会越来越好。这种球要非常非常认真，因为这个球是最容易失误的。看他处理这几颗球啊，这几颗球是需要非常精度的控制。所以我觉得刚才这个球队其实比较散，但是墨菲想打完呢也并不容易，就是因为有这样的3颗球存在。对，你看，这是一个红球向上、黑球向下的球，像这样的球，角度一旦过大或者过小，甚至不到，就没有办法完成了。Murphy 有43分在手，所以丁俊晖在任何时候都需要去考虑这个好球，还不错啊。任何时候都需要去考虑一件事，就是5分旁边的这个球怎么处理。可以去顶他一顶，也可以直接要他的位置。好，这个球难度相当高。好球，好球，好球。这个角度大了呢，可以通过颗星、通过赛、通过力道来修正。上分的速度相当快。24. 25. 要过来看球了。你看他想一颗红球的时候，他就来想下一颗红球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在这个侧面他再看一遍的话，红球的落点他知道了，往黑球走的方向他知道了，最后打另一颗红球的落点他也知道了。这个过程必须要有。如果你其实这样的角度大家都明白，白球做到了这个位置一定是叫右侧的这颗红球，但是如果你不去考虑5分边上的这颗红球，你相信打完这一套之后呢，你就很难再叫到这个红球了。对。所以象棋大师胡荣华曾经说过一句话呢，他说我打一场比赛之前要做很多很多的案头工作。为什么要做那么多的案头工作？你想好了你是飞象局，他是比如说我不懂啊，比如说他是屏风马或者他是过弓炮，他不这么硬你怎么办？所以都得想好。好的，这个位置要得非常好，还得过线，你去碰5分又麻烦了。要过一点点，然后认真把它打进，只要一个小的一个 stone 向后一点点。很认真的打进，非常好的落点。5分，只要打一个 stone 就可以轻松的叫到2分。所以那一天我看了这个丁俊晖战胜了这个 Stephen Maguire 以后，我说这可能会是一个就是里程碑式的一场，因为一个顶尖高手啊，应该说是顶尖高手了，
但是他还触另外2个人，因为没赢过。对啊。可是，当对他们的胜率开始51. 慢慢的增长的时候，就不一样。他要想成为顶尖高手，他一定要过这个 Stephen Maguire 和 Sean Murphy 这一关。 55. 我觉得过了这2个他打不过的人之后呢，他才可能真正的去考虑这个 Ronnie Sullivan。对， 60. 我觉得 Ronnie Sullivan 是一个不需要考虑的对手，因为他们俩本不属于同一个年龄层。 Using way 60. 他以为没有说 end frame。对，然后现在打球变得比以前轻松了啊。还差25分。台面上留有13分。对，所以这是一个2杆斯诺克可以来打平分的一个机会。那么在0比3的情况下呢，这倒并不是说他一定要来要到这个球，他至少做到一件事情是尝试一下，也给对手一些压力，就是说我并不会轻易的来放弃这场比赛。哦，给了对手一些机会了。当然，这个机会也可能导致直接的漏球。简单点打就是轻推带口。这是每一个比分领先者最轻松的事情。把送到带口，带口你爱怎么打怎么打。直接把它打出来。这个球则不要送带口，这个球可以打一个翻带，往上方的2个高带里面去翻，甚至吊他一杆。不用送，我觉得值得商榷啊，因为现在2个球的落点不算很完美。但是如果是一个好的局面的话，Sean Murphy 也许会利用到这一杆。简单讲，就是把主球放下来，把6分打上去。啊，你有本事，你从那么远把主球走3颗星，能够放得到黑球后面，那也就是本事了。好6 and a third. 6分拼进，第3盘结束。这个开局对丁俊晖来讲是非常的有利。很好的一个开局。